次见到这么能装的置物架，首先它不用打孔，女神轻松安装。其次，家里的各种电器、各种大瓶调料全部一架搞定，比普通的置物架更能装。家里的油壶和大的密封罐都能放，底下还能挂菜板、小奶锅，承重不用担心，大桶水都没问题。而且侧边和前面都有挡板保护，平时洗完的盘子和碗也有地方收纳了，小户型厨房也能秒变大空间。第一次见到这么能装的置物架，首先它不用打孔，女神轻松安装。其次，家里的各种电器、各种大瓶调料全部一架搞定，比普通的置物架更能装。家里的油壶和大的密封罐都能放，底下还能挂菜板、小奶锅，承重不用担心，大桶水都没问题。而且侧边和前面都有挡板保护，平时洗完的盘子和碗也有地方收纳了，小户型厨房也能秒变大空间。第一次见到这么能装的置物架，首先它不用打孔，女神轻松安装。其次，家里的各种电器、各种大瓶调料全部一架搞定，比普通的置物架更能装。家里的油壶和大的密封罐都能放，底下还能挂菜板、小